嗨，大家好呀！這次我們來到了舟山，它位在浙江東北部的海域，是座很大的群島，也是個老牌的港口城市。這幾天我們住在舟山喜來登，酒店的位置很安靜。剛辦完入住，帶你們看看房間。進門右手邊是一面全身鏡，旁邊連着衣櫃，裡頭掛着浴袍，放着拖鞋，還有熨斗和熨衣板。左手邊是衛浴空間，裝潢能看出些歲月的痕跡，設備不算新，但打理得挺乾淨。淋浴間挺寬敞，只是花灑款式有些舊了。牆上掛着大瓶的洗浴用品，旁邊帶一個浴缸，雙台盆的設計，兩個人用也不會擠。台面上放着基本的備品和瓶裝水，需要別的可以隨時聯絡前台。洗手液和潤膚露也是壁掛的大瓶裝。臥室應該是後來翻新過的，放了一張特大床，空間依然有餘裕。桌上備了些簡單的迎賓水果，旁邊是打印的歡迎信和餐廳優惠活動宣傳單。有個小陽台，能望見遠處的灘塗，還有停靠着的貨船。房間整體很舒適，但海邊濕度高，進門第一件事還是得先開抽濕。陽台门預設是鎖着的，請前台幫忙打開後，房間裡的空氣流通了不少。趕了一天的路，加上天氣悶熱，兩個人都有些疲憊。剛好看到桌上的優惠宣傳單，晚餐索性就訂在1樓的自助餐廳了。今晚剛好是德國主題。餐廳的氛圍不錯，透着點度假酒店的感覺。晚上還有樂隊在現場演出，趕上世界杯，他們唱的也都是相關的主題曲。去看看今晚有什麼吃的，炸物、刺身，還有現開的生蠔，幾道中式熱菜，還有現點現煮的意大利麵。德式餐區有經典的酸菜豬腳，鐵板區的選擇不少，烤豬肋排、烤鱸魚，旁邊看着像是豬頸肉。燒烤台有慢烤牛肉，最受歡迎。廚師正忙着做烤串，這裡是麵檔，招牌是舟山海鮮麵，這裡的麵條是用大米做的米麵。台面上擺滿了各種配料，旁邊備了2款西式濃湯，可以用來佐湯的麵包。清蒸海鮮區永遠是最熱門的，食材足夠新鮮，不過一端出來很快就會空盤，而且每輪補的海鮮都不太一樣，得偶爾過來看看，才能碰上火候剛好出鍋的那一批。夏天自然少不了小龍蝦，4種口味裡，熟醉的做法最入味，口感最好。這邊是冷盤海鮮。水果區，德國香腸的檔口。聽說靠港的外國船員常住這家酒店，難怪冷盤和沙拉的種類這麼齊全。這裡是酒水區，雖然掛着世界杯和德國美食的招牌，但主角依然是本地海鮮。最後來看看甜點，德式烤蘋果派的味道很不錯，還有現做的可麗餅，孩子們最愛的巧克力噴泉。剛好遇到派送的片皮鴨，味道出乎意料的好。晚餐結束，我們回房間休息。房間的迷你吧比較精簡，冰箱裡冰着幾罐飲料。今天就到這兒，晚安。早上好。樓下的綠化帶一路連着海濱步道和公園，天空壓着厚厚的雲層，預報說是陰天，沒有直射的陽光，但空氣依舊發悶。遠處是安靜的灘塗和停泊的漁船，等下打算去那邊走走。不過得先填飽肚子。面包區的選擇很多，這裡有現做的食餅桶，不過餅皮稍微厚了些，還是沈家门菜市場裡的味道更地道。旁邊是酸奶雞，
還有幾樣經典的舟山早點：刚出鍋的生煎包，這裡有鹹豆漿，配料可以按自己的口味加。幾款簡單的蒸點，接着是沙拉、冷盤和涼菜。這裡還有養生糊糊、果汁和水果。砂鍋裡熬着海鮮粥和其他粥品。今天的面檔有年糕可以選，幾樣西式熱早餐，蛋類料理台，以及中式熱菜區，淋了胡辣浇頭的豆腐腦、麻辣糖糕、糍飯糕、蝦餅，還配了碗海鮮面，真是一頓結實的碳水早餐啊！健身房在負1樓，假期泳池裡人不少，就不進去拍了。朋友的小孩在水裡泡了一下午，吃過晚飯，8點多又鬧着要回去游。孩子的精力似乎永遠用不完。健身房空间不大，但器械挺全的，裡面有人在鍛鍊，為了不打擾他們，就不拍了。沿海步道旁剛好有充電樁，車子充電的空檔，我們沿着海邊走走，前方立着一個紅色的大球雕塑，附近似乎是市政辦公區。沿着台階上去，是一片開闊的廣場。路燈柱上貼着的告示：海風吹得很猛，但空氣裡依然透着燥熱。步道順着海岸線延伸，望不到頭。沿路設了不少凳子，可以坐着安靜看海。海鸥停在灘塗上覓食。泥地裡藏着許多住在穴居裡的小螃蟹，它們有着一大一小2只鉗子，稍有動靜就迅速鑽回洞裡。旁邊還有孩子們玩的秋千。公園裡留了一塊沙地，供小孩玩耍。順着步道一直走到了北緯30度的標誌處，剛才走過的那片區域叫海灣公園。車也充好電了，我們出發去沈家門。一路上能看到成排的漁船，沿途經常能看到大片的草坪，是個帶孩子來放電的好地方。途經舟山國際水產城，現在還處於休漁期。沈家門的港口停滿了暫歇的船只。這裡的房子順着山勢層層疊疊地建上去，沿街開滿了商鋪和酒店，透着濃濃的煙火氣。港灣裡也泊着遊艇。走到這棟印着沈家門3個大字的紅磚建築前，這裡現在是一座公共圖書館和少年宮，旁邊有條小路，沿着階梯能通往青龍山公園。石階有些陡峭，穿行在依山而建的老巷弄裡，順着右手邊拐上去，抬頭看這棵樹，樹根扎在陡峭的山石裡，夾在密集的樓房間生長。從這裡剛好能俯瞰沈家門小漁港的一角。繼續往上爬，路過一塊石碑，標記着前方是天主堂，屬於重點文物保護單位。前方的鐵門鎖着，門上寫着聖母山。這裡靜靜矗立着天使和聖母的雕像。順着石階再往上，是一座哥德式風格的教堂，也就是聖母玫瑰堂。垂木的聖母像立在教堂的最高處，據說這裡門窗上的彩色玻璃都是當年從法國運來的，它保留了浙東地區早期中西合璧的建築樣貌。
教堂的院落裡非常安靜，微風吹過，讓人覺得很踏實。院子裡還留着不少上世紀的老物件，比如這台手壓式的抽水機，還有這棵200多年的老樹。旁邊歇着一只小橘貓。這些是工作人員自己種的作物，開着黃花的，看着像是南瓜。還有個老蓄水池，裡頭似乎養了幾條魚。院裡這邊棵桑樹，記得上次來的時候，枝頭掛滿了桑葚。站在這兒，視線剛好能越過屋頂，眺望遠處的碼頭。早晨的禮拜已經結束了，我們進去看看。走出教堂，順着院子裡的側門離開，穿過這道門，就到了青龍山公園。繼續往上爬，沿路有褪了色的健身器材，還能在水泥地上看到小狗踩出的腳印。山上其實還藏着不少有年代感的建築，比如竺可桢先生當年倡導建立的定海測候所，還有如今被用來避暑納涼的老防空洞。走到少年宮的平台上，整個沈家门港口盡收眼底。離開公園，我們沿着山上的小巷慢慢溜達去菜市場。許多人家在院子前曬着魚乾，門口還種着些日常的蔬菜。到了，隨意轉了轉。遇到一位賣梔子花的老奶奶，說是自家院子裡種的，10塊錢一把，我們買了2把，晚上放在房間裡，氣味很安神。還有陪主人買菜的小狗。這裡有賣風乾的鳗魚香。現在的楊梅賣15塊一斤。路過一家老糕團店，台面上擺滿了舟山傳統的糕點，還有粽子。這裡的糯米團子講究成對的買，我們包了2對當下午茶，一個是豬油黑芝麻餡，一個是黃豆餡。黃豆餡的味道很讚。還有我一直很喜歡的水塔糕和炸糕。舟山的粽子分鹹淡，鹹的是肉粽，淡的則是鹼水粽。吃的時候可以蘸白糖。比較特別的是，這裡包粽子用的是竹筍皮。正當季的楊梅咬下去汁水很足，聽老闆說今年生意不如往年，滿街都是曬好的魚乾和蝦乾，各種新鮮的貝類。浸在水裡的海蜇頭，體型碩大的墨魚，剛撈上來的漁獲。菜市場裡甚至還能買到勞保用品。這家店門口排着長隊，味道應該錯不了。旁邊是掛爐烤鴨，這家店的手做年糕看着很扎實。拐進另一條巷子，賣吃食的鋪子更多了。一家店鋪的屋檐下住了個燕子窩，隱約能看到小燕子探出頭來。餵完這一頓，大燕子又飛出去覓食了。回到酒店了。這次我們住在行政樓層，行政酒廊挑高3層，1樓和3樓是閱讀區，書架上擺了不少書；2樓則是用餐的區域，這裡也布置了些世界杯的元素。坐在窗邊，同樣能看到海景。雖然錯過了下午茶時段，但吧台還有簡單的零食、咖啡和軟飲，泡杯茶，嘗嘗剛買的糯米團子，翻翻書，消磨晚飯前的時光。讀了本關於減肥的小書，寫得挺有趣，希望對我有用吧。下樓轉轉，1樓酒吧的大屏幕正在直播賽事，晚上的氣氛應該會很熱鬧。到了酒廊的 Happy Hour 時間嘍，吧台備了各種酒水，還有今天的特調：沙拉、甜品和熱菜。
種類算得上豐富。比較意外的是，這裡居然有現拉的蘭州牛肉麵。這次的舟山之行很散漫，沒去普陀山，也沒去東極島，只是去了老沈家門的青龍山，看了一眼天主堂，走過那些滿是煙火氣的巷子和菜市場，吃了頓海鮮，看了些日常。這樣的節奏反倒讓人覺得踏實。今天的記錄就到這兒了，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